大楼外，一名女子擦玻璃，但是她身上看不到任何防护，几乎是紧贴着玻璃边，拿着杆子对着大片玻璃来来回回擦拭，似乎是担心安危。女子几乎都没有挪动身体，这一幕让对面大楼民众目击拍下，直呼这一位家政妇会不会太危险？因为她站的位置距离地面差不多有20层楼左右，很危险。怎么说？他看起来好像没有穿任何的保护措施，你知道吗？然后这么高空，是在户外，风一吹还是什么都有可能，它平衡就不好嘛，那它可能就会跌落，所以不安全。被直击到女子高空擦玻璃，地点在高雄市的四维路上，摆平的房型，房价破3000多万，豪宅外墙的惊险画面，连专家看了都捏把冷汗。防坠器就是绳索，如果坠落的时候它要使用，所以要把它扣上去，把它锁紧。那这个是下降器，让我们好好检查看看有没有锁紧。因为在洗的时候，那个瓷砖地板会很柔，如果它一不小心的话，有可能会从高楼坠落，所以这是非常非常的危险。从绳索、扣环，从事高空清洁，安全配备从头到脚都要确保不会滑倒、坠落或是绳索断裂，缺少了任何一样都很危险。发现雇主使劳工于高度2公尺以上之高处作业，而未确实使用安全带、安全帽，将依违反职业安全卫生法第6条第1项。规定裁处新台币3万至30万罚款。如果雇主未依规定提供安全措施，最重罚30万元。但是如果真的是出了意外，罚款事小，人民伤亡，恐怕才会令人悔不当初。三立新闻刘安静、朱玉荣高雄报道。